A few minutes later. 我把那边打了。爸爸给你打你，那你去给妈妈送个对吧？爸爸，爸爸，爸爸，我把那边打了，我一直说睡不着。爸爸给你打你，我太吵了，我睡不着。那你去给妈妈送个对吧？去给妈妈送个。子怡，你回来。子怡，过来。我在你房间。我在你房间了。爸爸，爸爸，爸爸，我把那边打了，我一直说睡不着。爸爸给你打你，我太吵了，我睡不着。那你去给妈妈送个对吧？摔得很是开心。仿佛打开了任督二脉。给媳妇看监控。又摔了，是没背过去啊？不，跳过来，藏着，哎，打开，哎，没有了。地上怎么那么亮？
爸还送你2个礼物哎，有没有开心？那你要跟我说什么？谢谢吧。哎，这个蓝色拿走。先开这个礼物哈。爸爸送你的礼物都是精心挑选的。你让他自己还有开礼物的。爸爸还送你2个礼物哎，有没有开心？那你要跟我说什么？谢谢吧。失联太多球块。生日快乐，杨彩颖！这个点。我是这么想。你看那个，你看那个公主陈宝贝8岁圣诞签签，你拿好了。你看，平安健康快乐长大，生日快乐，学业进步永远第一，新竹最帅老爸祝贺，民国12年元月9日。来，我们一起比个赞，一起比个赞，像8加9这样比个赞拍照。打开，打开。哪张礼物的盒子？太难了吧？完成。爸爸生日快乐！1、2、3，耶！爸爸跟妈妈还有一起做空东西。打开，打开。是什么？对不对？这个你不是要很久了？开心的。